遮天65集，叶凡遭到姬子月5哥追杀，瑶光圣女出手，还带叶凡来到他的居所。上集最后，叶凡来到逍遥门，在打斗之际，意外开启了玉门，卷入了进去。在经历了一场惊心动魄的虚空横渡，叶凡面对虚空崩裂带来的致命危机，凭借仙剑之名，藏身于神秘鼎中，从而在寂灭之地中幸存。这股力量无情地摧毁一切，仿佛要将世界重置。但叶凡所藏之鼎却稳如泰山，成为他的生命之舟。当一切尘埃落定，叶凡从鼎中走出，目睹了周围被毁灭的景象，山地变成了焦土，生机全无。他迅速决定逃离现场，因为他知道这场战斗必将引起其他势力的注意。他选择反其道而行之，向最南端前进，远离姬家和其他大势力的控制范围。南域的辽阔超出了叶凡的想象，即使飞行半年，也难以穿越这片广袤的土地。在逃离的过程中，叶凡意外地发现自己已经接近了瑶光圣地，这让他有了新的计划，或许可以在这里隐藏起来。与此同时，叶凡的名字迅速在修士之间传开，引起了广泛的震惊和议论。五行真火的威力让所有修士胆寒，而其长空的死更是证明了，即使是大人物也无法抵挡这种力量。叶凡的特殊特质和拥有的瑰宝圣物成为了众人关注的焦点，引起了姬家和圣地的注意，给他带来了无尽的麻烦。叶凡虽然成功烧死了姬家的太上长老，但他的修为并不高，这让许多人对他产生了觊觎之心。姬家发出了必杀令，是要将叶凡捉拿归案。其他势力虽然也在暗中寻找叶凡，但没有人敢公然与姬家为敌。叶凡原本以为在瑶光圣地附近隐藏会安全，但姬家的深不可测让他的计划落空。姬家通过崩碎的祭台和虚空打开的时间等因素，推测出了叶凡的横渡距离，并派出了上百名修士进行搜索。在姬家的严密追捕下，叶凡的行踪最终被暴露。姬家的强大实力和封锁让叶凡无处可逃，他不得不连夜飞遁。然而，姬家的追兵紧随其后，叶凡在大草原上与姬家的年轻子弟遭遇，经历了一场血战。在逃亡的过程中，叶凡遇到了姬家的年轻一代高手姬海月，也就是姬子月的5哥。姬海月的实力强大，让叶凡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。然而，在关键时刻，瑶光圣女的声音传入了叶凡的耳中：“叶小弟，需要我相助吗？”叶凡虽然对瑶光圣女的意图存疑，但在这种生死攸关的情况下，只能选择了接受帮助。瑶光圣女表示，她有办法带叶凡离开，但需要叶凡先抵挡住姬海月。叶凡面对姬海月的冰雪异象，陷入了一场生死较量。姬海月的实力强大，冰雪异象几乎覆盖了整个战场，每一道雪花都锋利如刀，给叶凡带来了极大的压力。然而，叶凡祭出了自己的鼎，以万物母气的力量抵挡住了冰雪的侵袭。叶凡心中清楚，瑶光圣女虽然提出帮助他，但实则出于对自己体质和鼎的兴趣，他的真正目的并不纯粹。在这种危机时刻，叶凡选择了依靠自己的力量。面对姬海月的攻击，叶凡故意被冰封，企图诱使敌人靠近，然后用鼎的力量一举消灭。虽然姬海月警觉性极高，及时撤退，但叶凡依然成功地消灭了几名姬家的子弟。叶凡的特殊体质使他能够抵抗异象的侵袭，即使是姬海月的冰雪异象，也无法对他造成实质性的伤害。这种能力让他在战斗中占据了优势，也让姬海月感到震惊。在战斗的高潮之时，叶凡从玉净瓶中抽出了一根绿枝，这是圣果母体植株的叶条，拥有强大的神力。叶凡利用这股力量补充自己的消耗，准备迎接接下来的战斗。而姬海月则在冰雪世界中召唤出了一株玉树，她的力量似乎能够定住空间，让时间都为之停滞。叶凡面对姬海月的强力攻击，陷入了绝境。姬海月的冰雪异象和黑色大旗的威力，让叶凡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。即便如此，叶凡依旧凭借着自己的青莲和万物母气元根，以及圣树嫩芽的神力，顽强抵抗着。青莲的轻颤和随后涌出的毅力，显示了叶凡体内可能蕴藏着某种未知而强大的力量。这种力量甚至能够崩解姬海月的玉树异象，这让姬海月感到震惊，同时也引起了瑶光圣女的极大兴趣。姬海月的实力远超叶凡，她的攻击几乎让叶凡无法抵挡，只能依靠自己的鼎来防御。叶凡的处境非常危险，但他并没有退缩，而是不断的补充神力，继续与姬海月周旋。瑶光圣女的态度也颇为玩味，她在观望，同时也在评估叶凡的价值。叶凡传音到瑶光圣女：“你再不出手，我直接将这尊鼎送给姬家。”而后，叶凡大声道：“姬海月，我将万物母气元根送你了。”瑶光圣女并未急于出手，而是在关键时刻以一具光滑凝聚的人影形态出现，手持大剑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击败了姬家的子弟，展现出他深不可测的实力。叶凡虽然心中焦急，但瑶光圣女的出手让他看到了希望。在他的协助下，叶凡成功摆脱了姬海月的追击，并通过瑶光圣女修复的玉门，两人一同横渡虚空，逃离了危险之地。然而，当叶凡以为已经安全时，瑶光圣女的真实意图逐渐显露。她带领叶凡来到她的居所，并非出于单纯的善意，而是对叶凡的荒古圣体抱有探究之心。叶凡虽然对瑶光圣女的提议保持警惕，
但在没有更好选择的情况下，他决定暂时跟随他。在瑶光圣女的居所，叶凡发现自己的神力被风仙伞所限制。在叶凡和姬海月动手时，瑶光圣女就将风仙伞洒落了一些。这是瑶光的太上长老花费数十年光阴炼制的，如果剂量足够的话，大能都可以将神力封至干涸。这让叶凡陷入了被动。面对瑶光圣女的逼迫，叶凡并没有放弃抵抗，他利用神识力量发起了反击，将瑶光圣女扑倒，试图以此摆脱控制。叶凡利用出其不意的攻心策略，紧紧咬住瑶光圣女的耳朵，不仅带给她痛苦，更激起了她的羞愤。这一行为虽原始，却有效打破了瑶光圣女的心神，使她的神识出现波动。叶凡抓住机会，将神识凝聚成剑，向瑶光圣女的识海发起冲击。瑶光圣女眉心的菱形印记浮现，释放瑞彩阻挡，但叶凡的神识之力源源不断，金色的力量如长河滔滔，不断冲击着对方的防御。在两人的肢体纠缠中，叶凡感受到瑶光圣女体内神力的沸腾。他尝试以道宫中的神之反击，但因分神而陷入更加被动的局面。叶凡的神识如同火焰般燃烧，不断推进，最终攻破了瑶光圣女的识海防线。瑶光圣女在绝望中激活了月宫秘宝，一座巨大的宫阙在她的识海中浮现，试图以此镇压叶凡。然而，叶凡机智地避开了月宫的攻击，并以自己的神识撕裂了封印，成功脱离了瑶光圣女的识海。在外界，叶凡的肉身恢复了知觉，他抱着瑶光圣女，躲避着神之的追击。在一番揶揄与挑衅之后，叶凡给了瑶光圣女一个选择，要么臣服于他的神识之下，要么现在入洞房。